沙枣，拿这个沙枣。你在那边，咱俩顺着风，顺风，它这个风往那边刮呢。来，看这帐篷就是这，遇上刮风就不好整。对，遇到刮风就特别麻烦。你那是不是整反了？对，就像我这样，给。啊，对，黑，给它折叠一下。不用，你这样先这样折叠，对，先这样，对。对，先，行了，来，谢谢了啊。昨天我回了帐篷，我在帐篷里我抓了半天，他那个不然的话他那个老来回乱窜。啊，你好。从哪儿过来的？我从北京。我北京过来的。从北京过来的？对。去哪儿啊？我去那个，我是准备去新疆，我先去那个沙漠那边看一下子。也是从那边过来的？对，你们也是？我们是从东北过来的。哦，你们东北，我北京过来的。自己完带个小拉车。对。我帮你个忙，什么？对，拉住点就行，我把这个给它整进去。那您这是也不住店？那个住店的话住的少，就是洗澡。好了。住店住的少，有时候时间久了，他那个充电啥的，他开的车他是本地的，他本地的，他不是那个我刚才他过来了，他和我一起整了下帐篷。目的到哪儿啊？我是西藏，我是一个大环线。一个大环线。对，我是北京的，还是从北京出来呀？对，从北京出来。你搁这儿晚上睡，冷不？不冷，晚上就热，晚上都一开始睡的时候都热的我睡不着，我1点多才睡着呢。对，下半夜凉了。它也后来刮风就凉快了。那你这个就是充电怎么办啊？充电吧，充电就那个啥呗，就充电宝呗。充电宝要没电了呢？充电宝就去别人家里充。哦，那你应该整一块小太阳板。我有，那不是地下那个。但是说它这个你不够用呀，它这个你应急行，你要是应急的话你够使，就反正你手机你肯定是你也缺不下电，但是说你要是靠它的话还是不够用。那你做饭使什么呀？使那个小那个？对，小那个卡式炉嘛，小的那个。你那卡式炉一罐能使多长时间？那个吧，那个是看你做啥饭的嘛。你如果做大米的话就费，反正是我反正我的话就是说有一罐气能做3顿饭吧。因为我的话。你弄个小高压锅就好了。2000多的。这没有，我这个便宜，我这个就200多。360吗？不是360。你这个那个从北京出来多长时间了？我40来天了。去哪儿？我是大环线一个，我从这边又绕西藏，我从这边就。那个是一个大学生的那个旅游。其实你带个高压锅就好一些了。对，高压锅的话就快，就是说省气了，这也省了。高压锅我有，
锅一直没用呢，那么懒得用吧。那个高压锅我完了得研究一下用高压锅，不然它这个的话你就做饭慢。对，高压锅快，高压锅你5分钟就好了。对，高压锅你像蒸大米就5、6分钟就好了，这我得10多分钟。啊，你也做直播是不是？直播吧，直播那个有时候播一会儿，啊，也不一定，有时候播一下。直播能这一天能挣多少钱呢？那个现在是不挣钱，暂时是不挣钱，暂时粉丝少嘛。你看那谁呀，就是那个。那人家是有我这玩意儿，你看谁买你，前提还是粉丝。再说像咱前期的话，这就是那个错换人生那正好是现在热点嘛。这像前期的话，像咱们就当旅游了，就是说你就那个你就不能考虑赚钱了。你要考虑赚钱的话，那就没法出来了，那每天都赚不到钱。像每天你看他都赚的他都不够花，他都赚不到个流量费。就你录跟你朋友录吧，你也这你得把朋友点击量，变随便有。